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童话时光。今天小猪佩奇家来了一个大的冰箱。小猪佩奇正跟爸爸妈妈在屋外面玩这个滑板车，送来的冰箱好大个。我们打开来看一看。电冰箱呢，也装上了电池。当然了，这个是仿真的。装上电池以后，冰箱的灯就亮了。这里可以调节冰箱的制冷的度数。冰箱里面呢可以放水果、蔬菜，还有食物。这一边呢可以放酒、啤酒、牛奶，还有饮料，其他饮料。这边也一样，可以放一些饮料、调料品、鸡蛋，上面可以放鸡蛋。这个大冰箱呢，对小猪佩奇家的作用非常大。小猪佩奇可能想放雪糕，放他喜欢喝的橙汁等等。猪爸爸呢，可能会放一些酒。猪妈妈呢，作为家庭主妇呢，可能会放一些蛋啊、牛奶之类的，给家里准备好供应。乔治呢，可能会更多想放自己喜欢吃的饮料、零食。冰箱保持在对应的温度下，可以分别放置不同的食物。就是今天我们跟大家分享的这款小猪佩奇家的大冰箱。谢谢小朋友们收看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再见。